太阳好了好，太阳好了好。哟，这怎么了？都嘟了个小脸啊？啊，一老，我听王爷，这是咋的了？啊，跟谁打架了？啊，说话，坐下。没有打架，我摔着了。摔了？嗯。咋摔这样哎？嗯。我不是给他们去学校开家长会吗？嗯。然后我就特别紧张。紧张啥呀？ 哟，我知道了，是不是？一老给你这个造型，你不适应了。我倒挺适应，别人不适应。是不是都轰动了？真是轰动了。过来。小孩看我就跟看动物似的，那些老师就紧盯着我不放，把我看的都发麻。哎，这就对了。那就不对了。他们看我的眼神不是崇拜，是觉得搞笑。 接着说，后来我就进了老师办公室了。老师先是一阵狂笑，然后就把我训得跟孙子一样。结果呢，在回家路上我还碰到潘丽丽了，啊，就是我的前妻。我不是怕她笑我吗？又是躲又是逃，结果一不小心就摔到马路牙子上。这就叫变相出名了。出名了。哎呦。 怎么不行啊？我真的不行啊！怎么不行了？别灰心呐，这个不行吧？嗯，一老还有第二个计划。还有计划呀？有啊。哎呦，算了。别算呐，啊，你想不想出名？想不想上报纸？想不想上电视？你想不想不寻常？想。听一老的。 啊，从今天开始，咱呐，你就跟着我练功。练功？嗯。练什么功啊？就是练这个从外向那个发功，啊，转向内向修炼。没懂。 这还不懂？不懂。你说你们这旮瘩，这审美观咋照我们那旮瘩差那么些个呢？你给我具体说说呗，我真没懂。我跟你说啊，你看不看有些名人啊？那都是名人呐。是吗？吃玻璃碴子，滚刀床，用那个大扎枪扎那嗓子眼儿。哎呀，行行行行行。你不行。 我是不行，你没练过这功啊，是不是？对对对，这得有功底儿。哦，一老就有这功底儿，从小练过。什么？你看看，蹬，哎，蹭，蹭，蹬吧，蹭，踩，蹭，怎么样？哎，一老，你有两下子。不是有两下子，啊，早先有五下子，哎呦。 下丢两下，真行！一老，那您看我能练点啥呢？你呀，你转过去，哎呦，上下一半粗，嗯，属于刚型的。练什么？你看看，你帮我想想，我看我练什么？一老。 吉尼斯，你懂不懂？我懂，那吉尼斯我练什么呀？你练。哎呦，姨老，你给我说急死我了！不眨眼，哎，就是那个眼睛啊，干瞪着，瞪。<笑> 呀，二三怎么的了？妈，别碰我，别碰我，我练功呢啊！你这练的什么功啊？妈，据说呀、啊。
他要破那个吉尼斯不眨眼的世界纪录啊！咱甭管他，让他练着。哎呀，这个纪录你要破啊！妈，别近身，别近身。不是你这样练功，我可保留我的意见。哎妈，啊，你老让他练的。哎呀，那你练吧。啊，那挺好。那就算练不成功吧，也能把肥给减了。不是，我想跟你姨姥啊，啥事儿好过，知道不？嗯，反正他岁数大了，从农村来的，咱们能让他高兴就行啊，哈。别的你别。妈，哎，放心，姨姥说的挺对的啊，你们离我远点。有毅力，罗警，我支持你。我哎，你别碰我啊！你离我三米之外啊，千万别碰我。快走。一会儿他练不成，该怨我们打扰他了。这眼睛总这么瞪，这不瞪坏了吗？我可没怎么瞪。我跟你干嘛？买双鞋。啊，你谁鞋呢？你老买一个挺好。哎呀，不行，这样太累了，我换个天。睡着了吧？你输了，真不争气。等太姥姥回来又该骂他了。爸，爸，想不让太姨姥姥骂你爸，我有个好办法。什么好办法？哎呦！罗景啊，不错啊，练得不错。啊，啊什么呢？哦，啊什么呢？嗯。哎呀！姨姥，你打我干嘛？你说你啊，你整着恶作剧来忽悠我，是不是啊？我整什么恶作剧啊？还不承认？我就睡了一会儿，你还睡一会儿？嗯。你看你那眼皮上，你那眼皮上是什么呢？眼皮上什么也没有啊！你照着镜子去。没有。我去。嗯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这个罗景啊，真难整。谢谢你们那么早起来，谢谢你们那么照顾我，谢谢你们。这儿呢，这家里戴个墨镜干什么？爸，我眼睛都快成红鸡蛋了。啊，这几个？三吧。这几个？五。太像了。哎呀，我怎么办呀？昨姨老逼了我练了一晚上，说了台上一分钟，台下十年功。还什么十年功呢？你三天不眨眼，眼睛准瞎。哎呀，是吧？不行啊，我一会儿就跟你姨姥谈呢，咱不练了。哎，别别别，妈，您不说呀，我也就眼睛瞎。您要是说了呀，啊，还有第三套方案，我非得办残。那没办法呀，谁让姨姥看上你了，非得把你捧出名呢？那我不出名了成吗？我不炒作了还不成吗？那你得问姨姥去。妈，要不您问问姨姥，她什么时候走？我怎么问呢？爸，那您说呢？这我更不能问了。那我要问，人家说罗正道多不厚道呀，真是。妹妹，算了，问你吧，问。嗯，聪明。哎呀，你们不能看着我一个人受苦吧？那我该怎么办呢？要不这样好不好？我自己掏钱，做一桌子好菜，然后你们旁敲侧击帮我美言几句，让姨老自动离开，成吗？你不说话就算默认了，那行，那这么办了。哎呦，这是我的亲人，哎，谢谢你们。你说我咋撵他呀？没事，你哥。嗯。哎，美心呢？哎哎哎，姨姥，哎，你坐这儿。罗景呢？他一大早就出去了。嗯。嗯。说好的一早上练功啊，谁让他出去的？哎，老爷子，你说你啊。
你咋教育你那儿子的？儿大不由娘啊！就说不了了，说不了。你那儿子就是有意逃避这练功。姨老，姨老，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真没有。他出去之前他还说呢，他有事儿跟你说。对对对对，你别跟他折了，他找我能有什么事儿啊？就是想不练功了。你等着，这个臭小子回来，你看我怎么收拾他呀？打掉他牙，那都没用，你得砸腿。你大凡，妈，赶快给你哥挂电话哦，让他得拖就拖，别回来。还没回来呀？没有呢。能不能出啥事儿啊？不应该，不应该出事儿。哎呀，你们怎么还不睡啊？哎，我哥还没回来啊。没有。哎，会不会出什么事儿了呀？都这么晚了。是。从小就胆小，这么晚不回来，不应该呀。哎，妈，你干嘛呀？我打个电话，报警。哎，妈，我刚才就是那么随口一说。再说了，你现在要是报警的话，不到24小时，人家也不能立案。对对对对，要冷静。你看半夜三更的，报什么警啊？这，你们先睡吧，我在这等他。对，中等个，胖胖的，戴个眼镜。哎哎，哎呀，有消息了？哎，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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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我不是给你说话。哎，我说啊，哎，他是这样，头上绑个白纱布，脸上贴个白纱布。哦，不是神经病，绝对不是的。哦，对对对，那谢谢你110同志啊，一有消息赶快告诉我们，谢谢谢谢谢谢。24个小时了，24个小时。哎呀，你别哭嘛，你谁拐骗他也不会拐。不会拐骗走的嘛！哎呀，快累死了！来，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哎呀，怎么样？哎呦，我该找的地方，不该找的地方都找了，都没有。是吗？哎，能不能这老姨老给吓的，孩子离家出走了？他不可能，他走的时候不像离家出走的样子啊。对呀，他还惦记着好。他是不是说还要去买吃的东西？我的妈呀！我没吓他。你到哪儿去了？你去哪儿了？杨子，这个倒杯水，倒杯水，这快快快倒！你上哪儿去？啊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老了，我哥回来了。你不往家里拖一点？让我喝口水，让我喝口水，快快快！大姐，我问你上哪儿去？哎呦，一老，哎，行行，别打一老，哎，先坐，先坐。你上哪儿？烦死心了你！来来来来，你上哪儿去？你哎呦呦呦呦！别打我了，谁说打我？我呀，被困住了。啊？困哪儿了？昨天我不去超市买东西吗？啊？就回来的时候，电梯坏了，我被困在电梯里了。哎呀！那电梯啊，里面那铃也坏了。哎呦，黑乎乎的一片。我叫了半天也没人搭理我。哎呀，怪不得打电话不在服务区呢。就是，真的，你受苦了，我儿子。呀呀呀呀呀呀！妈妈，什么？妈妈妈！哎呦妈！这不回来了？我不受苦，我一点都不受苦。我开始还叫呢，后来我一想，不行，我得保存体力。我呀，我就把我买那吃的。我全部给报销了。哎，这吃多了就睡着了。哎呀，你心可真大呀，儿子！佩服佩服。好啊，你成功了。我成功了，打破吉尼斯纪录了。吉尼斯纪录，我打破了。伊朗，您的意思不是说他是世界上最倒霉的人吧？我是说呀，他打破吉尼斯纪录，被关在电梯里时间最长的人。上个纪录啊，是个老太太打破的，在里边才待20个小时。哦，咱这孩子在里边待了24个小时。呀！我打破纪录了，打破纪录，给我打破纪录！
我任务完成了，我得走了。绿圈，给我收拾行李。老姨，别走！你一说走，我这心挺难受。拉倒吧，你巴不得我现在就走。你这，孩子，哎，做好准备啊！姨老保证你，不出一个礼拜，最次咱也得登报纸。真的？那还掺假？孩子，准备好了啊！秋收的季节就要来到。妈，哎呀，邮递员叔叔回来啦！什么邮递员？我出去遛弯去了。是吗？哎，先说好啊，这个月没钱。我什么时候找你借过钱了？哎呦，你应该说你什么时候还过我钱吧。干嘛？我想问一下，你最近上网吗？上啊。网上有没有看到姨老？有啊，我们俩天天都聊天。都聊什么呀？没聊什么，他就让我帮他浇浇菜、加加油什么的。有没有提我呀？没有啊。你说姨老都走两个多礼拜了，怎么一点消息都没有？哎，我说罗景，你差不多得了啊，还惦记那个上报纸出名的事儿呢？谁惦记了？我压根儿我就不上心。是吗？来信了！哎呀，来信了！哎呦，你还不送来？哎呀，靠山屯来的信，那肯定是姨老的信。我看看。呀，报纸！哎，爸，旁边人快出来，出来！哎呀，报纸，肯定是我的报纸！哎，快，我要出名，我要出名了！冷静，冷静，一定要冷静，冷静！呀，头版头条啊！听好了，听好了，毅力超人勇破世界纪录，被困电梯24小时。说我呢，说我呢，说我呢！爸，什么报啊？还有，靠山屯娱乐报。左边王凤霞，每边王凤霞，校对王凤霞，排版王凤霞，谁是王凤霞呀？你姨老。魂儿报啊！快搭把手，王兰，快进！哎呀，哎，干嘛干嘛你罗姐？大呼小叫的啊！哎呀。你要卖废品啊？这不是屯儿报啊？哪来的这？我印的呀。缺心眼啊？谁缺心眼了？那你印的干嘛呀？嗨，你又不知道怎么回事儿，哼！本来就不知道。我跟你们说啊，这回啊，姨老来咱们家，真的，给了我很大的启发。嗯。我觉得我的人生又有了动力和挥洒青春的冲动。哎，你敢说两句人话吗？怎么说话呢？哼，我告诉你吧，经过这3天的深思熟虑，我明白了一个道理。嗯，我虽然上的是屯儿报，但至少全屯的人都已经认识我了。要按照这个思路，我决定我要上个晚报，那全市的人就认识我了。我再上个全国的报，那全国的人就认识我了。我再上个世界的报，那全球的人就认识我了。哎呦，你给这个印着屯儿报，你是干嘛呢？这是。我把这些屯儿报贴满全城，这样的话，全城的人不就认识我了吗？我在南下广州，我贴满广州，广州的人就认识我了呀。还有，我在北上新疆，得，你打着吧，你，啊，你合着是就把这小广告都贴遍全国啊？你对呀，就不怕别人抓你啊？我都想好了，我悄悄的贴，肯定没人知道。爸。他想了3天就想出来这个，他不是缺心眼，他是什么呀？我看也是谁缺心眼了，我还别不告诉你们，哼，我已经给吉尼斯世界纪录办公室打过电话了。啊，你还真给他打电话了？对呀。那人家怎么说？哎，人家说呀，这几天就过来给我发奖牌、发证书。哟，这世界上缺心眼的人还真多啊！你这缺心眼的事儿，还真有人缺心眼的。你怎么说的？接电话。喂，找哪位？啊？哦，缺心眼，找你呢。去。哎，我是缺心眼。哎，不，我是罗景啊。啊？您是吉尼斯世界纪录办公室的？啊？快打来电话了！看，说什么？哎喂，哎，您说，
哎呦，可不是，我都等你们三天了。啊，对对对对对，这个事儿当然得商量商量。对对对，得调查调查。啊，您说，哎，哎，啊，不会吧？不可能嘛！我说你们要不要再调查调查？这，喂，喂，喂，哎呀，怎么了？情况有变呢。人家说什么了？有人把我记录给破了。破了，破了就破了呗，你这样也可以不再想那不着边的事儿了啊。罗景，我真没想到，竟然有人比你还缺心眼呢。不是一个人。我就说嘛，哪还有人比你更缺心眼啊？我说的不是一个人，是一群人。啊？昨儿下午，在国外的一个办公楼里，电梯坏了。十几个人被关在电梯里，关了26个小时。哎呀，十几个人就把我的记录给破了。哥，自己的记录一下子就被这么多人给破了，心里特别不是滋味吧？同情你，我太同情你了。哎，麻将干嘛？破记录！哎，破记录！你真缺心眼儿！你现在上哪找那关你的电梯去啊？谁说我破这个记录了？你才缺心眼呢！哼！那你干嘛去？我决定了，我要吃！我要成为世界上最能吃的人！爸，您干嘛去啊？我藏吃的去！哎呦，爸，您藏吃的，我还怎么破记录啊？哎。那你干嘛去啊？你说呢？哎呀，你们都这样，我还怎么破纪录啊？哎，美丽啊，嗯，你这个照片在哪个影楼照的？啊，美丽经典。哦，挺有名的，是吧？你知道？哎，听说他那个地方那个摄影师是个台湾来的。那当然了。哎呦，你是没见着啊，那摄影师一个个长得都倍儿帅。哎呀，你这两只眼睛简直，我告诉你，在男人面前呢，我跟你说，太妩媚了，我都受不了。怎么，我这眼神还很妩媚呀？嗯，真的，你看看，咱就说笑。你看看人家多会笑啊，笑着嘴的口型，这个弧度，就这个弧度，嗯，不偏不倚。你看，要多一分呢就张扬了，要少一分呢就造作了。真没看出来呀，你还是蛮有品味的嘛。当然了，我是谁呀？美心，嗯，还不跟你们家老罗去拍套婚纱照啊？我们，估计是你们家老罗心疼钱吧。我们家老罗啊，平时是算计，但是往往在这些事情面前，他还是支持我的。真的？当然了。真好。起猛了，爸，中午吃什么呀？还起猛了？你看几点了？现在？再猛一点啊！都该吃晚饭了，你。是吧？睡觉睡到自然醒，对皮肤好。你看我今天有没有更漂亮一点？嗯，漂亮漂亮。哎呦，还更漂亮！哟，照你这个漂亮速度，我就纳了闷了，怎么没把自己给嫁出去？管得着吗？啊！我告诉你，我可是为了全人类的和谐着想。像我这么漂亮，这么优秀，嫁给谁，那其他人该多伤心、多难受、多失望。是吧，爸？罗景，你给我站住！罗景，闹什么？哎，老罗呀！啊，你来！嗯，你猜我今天看见了什么吧？看见什么了？大照片，嗯，花美丽照的。这有什么？你不是每天见着他吗？是，人家跟他老伴两个人补牌的。婚纱照可漂亮了，这有什么稀奇的？那你咋想的？三个字儿啊，吃饱了撑的，白菜就来了。哎呀。
啥事儿到你这都吃饱撑的。妈，你这跟谁甜蜜蜜呢？跟个老头。哎，你就瞎说吧啊！到时候让我爸听见，肯定给你急。看看，看看人家，照的好不好？这谁啊？你好好看看是谁，你别问我。我没见过。你天天见。啊？就是咱们周围的。妈，你有这么年轻的朋友？嗨，漂亮吗？还行。花大妈。啊？像不像？花大妈，真的假的？哎呀，你这都修板了。哎呦，你看那还一点褶，还真是，我都没认出来。我真想去拍一套。您跟我爸呀？嗯，补个婚纱照，你看你照多好啊。你跟我爸？我倒想照，就怕你爸不感冒。爸不感冒？对。那您就拉他去呗，文的不行，咱来武的，拽他去。真的？嗯。到时候你一定站在妈这边。放心吧，我肯定站在你这边。这就是花大姐啊？嗯嗯啊，对，耳听为虚，眼见为实吧？啊，嗯，真是百闻不如一见啊！有点心动了吧？你说说这不看不知道，一看吓一跳啊！哎，你这花里有花啊你！你老伴儿，你看看，嗯，这个花大姐以为这粉呢一抹就成小姑娘了，这我怎么看有点像白骨精啊？你咋这么说话呢？爸，没那么夸张啊，本来就是六七十岁的老人了，那个脸像腻子一样抹了一层，她就变成小姑娘小伙子了。这不是自欺欺人吗？哎呦，我跟您说啊，这到影楼拍照片，您就得捯饬捯饬啊。你想，就像您这样的，头不梳、脸不洗的，然后再裹个破围裙，您就去拍去了。哎呀，这假呀！哎呀，这主要是啊，抓住青春的尾巴，是时髦一回，不是吗？哦，把那个眼睫毛啊、假头套往那一戴，花里胡哨一穿，这叫时髦。这我怎么就可？哎，我说要真拍的话，嗯，咱们拍生活一点的，就比方说爸在厨房里做饭呢，什么这个，你拍拍挺好的嘛。哎呦，爸，你那烟熏火燎的，回头再把镜头弄坏了。再说了，那也不叫婚纱照啊。啊，这叫婚纱照。啊，我看，起码100多块呢，这。真行，100多块。嗯，您不看看人家那档次，最少得这个数。400多，加个零。我妈呀，这就是4000多了。呀，注意点，注意点眼睛啊，别掉出来。我跟你说，哎，那分好几个档次呢。对，还有最便宜的。对呀，它再便宜，便宜不到哪儿去。进了影楼就由不得你了，就像那案板上的肉，任人宰割。我呀，可不做这个傻。哎呦，爸，您可不能这么想。那怎么想呢？啊，兰兰，我告诉你，你年轻，你不懂。我给你算笔账啊，你想4000多块，要是买大白菜，这一买就是16000斤呐，这够10年也吃不完啊。要是买个大米呢，你看这大米4000，哎，那也吃个好。在这儿干！天哪，这好好的鱼缸怎么了？嗯，这都是你妈干的。我妈？嗯，昨天刚把鱼缸擦干净，今天她又给我贴满了。这贴的什么呀？一日不拍婚纱照，就想见到你的鱼。哎，爸，你说我妈怎么永远这么有创意的？她不是能贴吗？啊，她能贴，我就能接，看谁拧得过谁。爸，你们俩不嫌累呀？不累，那您腰酸不酸呢？哎，不酸是假的。那您就不会搬个凳子坐着接？哟，我怎么没想到啊？哎，我爸服了您了。就搬凳子。哎呦，
这能接到哪年去啊？那没关系，接呀。哎呦，行了，爸，你就别接了。那这些怎么办？是回头我帮您接。你帮我接？我帮你接。行。爸，嗯，我妈现在是能贴这个，过两天没准把咱家那厨房都能给拆了。咱拆厨房？我不拍婚纱照，我有4000块钱，用这钱，我就能把厨房再盖起来。哦，那他要是再把卧室拆了呢？把这房子都拆了呢？啊，再把洗手间什么都拆了怎么办？那我就没辙了。爸，如果说呢，你要是能送我一个数码相机的话，没准我能给您支一招，保证管用。数码相机？那得多少钱？也就1000多块钱。1000多块钱，这4000块钱，咦，划算，划算。闺女，成交了。成交了。爸，你等着，我给你拿东西去。哦。怎么样？哎呀，呀，咦，这真的是我给你妈哎。啊。可是我们没拍过这种照片啊。这怎么回事？这个，爸，您先甭管怎么回事，您先看看好看不好看。嗯，你别说，还真好看。嗯啊，哎，可是我给你妈脸上的皱纹没了。哎呀，被我 PS 掉了。PS 掉了？哎呀，反正跟您解释不清楚，就是啊，把您跟我妈的脑袋先割下来，然后呢再割到别人身上，然后我再修吧修吧，弄吧弄吧，就变成这样了。什么？就把我们俩脑袋就这样搬来搬去。爸，我这么说是不太好听。嗯，反正呢，说的简单一点，就是先把新郎新娘的脑袋先拿下去，然后把您和我妈的脸贴上去，然后修一下，合成一下，就这样了。啊，这样啊。嗯。哎呀，兰兰，你看，给真的似的啊。哎呀，爸，这本来就是真的。嗯。虽然身子不是你们俩的。嗯。脸是就行了，对吧？你完全可以拿这张照片给我妈看，她要的不就是一张照片吗？对对，是吧？对，嗯，好。爸，你要是喜欢呢，我今天晚上可以给您做一整套。什么一整套？哎呀，就是这个背景，我可以给您换成什么美国啊、英国的，世界各地，反正您自己选。真的？嗯。哦，那行，兰兰，嗯，你现在就去做。好，嗯，现在就去。哎，数码相机，我来了。给你们看件东西啊。什么好东西？咋样？不错呀。你看我们老罗还是有可取之处吧？真是的。我看看。哎呦。美心，嗯，我说，我怎么感觉他这个脑袋？你们觉得他是不是有点儿？哎，歪歪，对，脑袋还有点大。哎，对，是吧？哎，你这边看不出来，这总体看我看挺好的，真的，我挺喜欢。这你就不懂了，美心，这个婚纱照啊，讲究的就是原汁原味儿。你看啊，你这个啊，脑袋肯定是你的。这身子恐怕就是别人的了吧？你看你的脑袋，别人身子，你说这太恶心了。哎呀，你怎么知道啊？你我知道，你这个叫 PS。啥 PS 不 S？ 我自己喜欢就行了。这你就不懂了，就这东西呀，那网上可多了去了，谁拿着谁的都能做。哎，太乱，谁跟谁呀都能拼到一块儿。你看你这省事不？你说这人。是太乱，那今儿跟你 P， 明儿跟他 P， 那逮谁跟谁 P， 这不靠谱啊！是是是。滴答哩答咚，滴答哩哩咚，滴答咚咚，滴答哩咚，滴答咚咚。哟，显摆完了，这下把他们看傻眼了吧？谁傻眼了？哎，你老婆傻眼了。不是、啊，哎呀，我还寻思给自己脸上贴点金的，到时候显摆呀。我说，哎，你看看我们照的，你看我们照的，嗯，人家一看就明白了。人说这电脑做的，这啥玩意儿？唬谁呀？你看看这有啥呀？他看出来就看出来呗，咱过咱的日子，管他们说什么呢？哎，老罗呀，哎，
你是不是一辈子净糊弄我？哎呦，啊，老太婆，我咋敢糊弄你呢？啊，如果要是糊弄你，啊，也是逗你玩的嘛。承认吧，是不是承认糊弄过我啊？哎，我就照一张，咱俩照一张行吗？啊？哦，这个啊，好啊，让我考虑考虑。哦，好，我再给你喂这个汤呢啊，来，你休息一下，休息啊。考虑啥呀？哎，别动，别动刀，别动刀。你呀，你不就是钱吗？我还不知道。这个钱嘛，是一方面，但是最主要的，老伴儿啊，我不喜欢这个，我讨厌这个，我看不惯，你知道吧？我还看不惯你。我还看不惯你。好，我也看不惯。对，啊，这一味儿，对，再加进去，这些味儿就全了。这叫猪骨萝卜汤，喝的顺气儿。哎，谢谢你帮我啊！我给你倒了，我叫你顺气。住手！干啥呀？还真急眼了？你真倒了，那不就浪费了吗？浪费就是犯罪，犯罪我还给你不急呀？照不照吧，咱俩，啊，你不照是吧？我告诉你，老罗，我是坚决照。坚决照。爸，我回来了。我回来了。啊，饭吃完了，你回来了。你看要不要我再给你热点饭？哎，不用，我吃完了。哎，对了，爸，那个相片你拿给我妈看了吗？她看了。我妈怎么样？傻眼了吧？哎，她是傻眼了。这会儿肯定跟人那臭显摆呢吧？哎呀，已经显摆回来了。是吗？那什么效果？你妈给我急眼了。为什么呀？为什么？你看你给那个 P 四的那张照片拿到小区里，一眼就被花大妈看穿了啊。面子不仅没有挣到，反而是颜面扫地。你爸妈能看出来？嗯，可不是。太耽误事儿了。爸，那我那个数码相机呢？相机？嗯，飞了。不行，爸，你耍赖！我昨天晚上做了一宿照片呢。兰兰，你说的目的没达到，相机当然飞了。哎，爸，不能走，不能走！你就是耍赖。兰兰，咱们可说清楚啊，你妈没满意。那交易就失败，交易失败，那相机还不飞了？哎，我这两碗帮我再洗洗啊！哎，哎呀，爸，我对您太失望了。不就是数码相机吗？我管我妈要去。嗯，太棒了，高爸。不过这招有点损呢。妈，我这不是为了您吗？行，真行，行吧。哎，你先去忽悠他，好不好？好啊。嗯嗯，不过妈，我有点事儿想求你。什么事？你说吧。妈，我想买一个数码相机。嗯，妈。没问题，没问题。真的？嗯，妈给。哎呀！哎呀，妈，还是你好。不过妈，你有钱吗？有啊。我有钥匙，那怎么行啊？我爸都被他发现了，怎么办？哎呀，我那么傻呀！我让他发现呢。中国有句啊俗话啊，放长线钓大鱼。你别着急，我跟你说，今天我拿点儿，再待几天，我再拿点儿，再待几天，我再拿点儿，聚少成多。完了，妈，您这招也挺损的。你爸就这。爸，就冲您这句话，我明儿就帮您忽悠他去。哎呀，爸，你怎么还有心思在这看电视啊？怎么了？我在自己家里看电视，还能有什么心思没心思的？哎呦，
估计你要是听完我说的这事儿啊，您就没什么心思看电视了。什么事儿啊，那么严重？哎呀，你先听我说啊。哎，这，哎呀，爸，先听我说。嗯。我呢，看见我妈跟费伯伯他们俩小声的在那嘀咕事儿呢。哎呀，他们俩嘀咕事儿那是经常的，我都懒得理他们。哎呦，这回他们说的那事儿吧，嗯，好像跟那个婚纱照有关系。哦，那大概你妈让费伯伯来说服我去拍婚纱照。哎呦，爸，这回真不是。那是什么？听我妈那意思啊，好像他们不需要您这主角了。不可能，给你妈拍婚纱照，我不去，那谁去啊？我妈的意思好像是说，让费伯伯顶替您去拍，然后回来再让我给加工加工。嗯，虽然这照片上看着是您，但身子可是费伯伯的。他说这样看上去更魁梧一点。这有这种事儿？嗯，去，赶快把你妈叫来。哎呀，这估计来不及了。啥意思啊？现在可能都已经到影楼了。啊？嗯，他反了天了，这。美心啊，嗯，你说姥姥她会不会不来呀？能来啊！她要不来，咱们这戏都白演了。要根据我跟她生活四十多年的经验，嗯，她呀肯定你来了。哎呀，快，我们赶快进入角色吧，你。走，美心，美心，美心，你们分开吧！你干嘛你老婆？你勾着别人老婆去拍婚纱照，嗯，你脸红不脸红啊？你害不害臊啊你？我干嘛要脸红害臊呀？我跟你说，老费啊，啊，你还算个文化人，嗯，净干那些破坏别人家庭的事儿。老罗，你讲话要讲道理。拍这婚纱照是美心硬拽着我去的，我没给你们家收费就不错了。你凭什么收费啊？啊，因为你们请权呢、啊？请什么权了我？哎，肖像权呢、啊？你还好意思说肖像权？嗯，哎，这婚纱照不是还没拍吗？哎呀，你要晚来，咱不就拍了吗？和美心拍婚纱照，嗯，轮一百次也轮不到你。你干嘛呀？不过就拍张照片嘛，干嘛那么认真呢？我告诉你，四十年前要不是我拉肚子啊，晚去了公园，现在美心啊就是我老婆了。你委屈吧你。美心，嗯，咱们去呗。真的？那当然了。那你要是到了影楼了，万一花钱，你这后悔呢？花多少钱，我也拍。走吧，走，去晚了人家下班了。哎，哎，嗯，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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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们上哪去啊？哎，拍照去，气死你！哎，你们上，哎，哎，又给他们当了一回枪使啊！哎，罗兰。搞定没有？开玩笑，我是什么人呢、啊？我一出马就马到成功。搞定了。哎，对了，我拜托你的事。哦 ，OK， 好，谢了谢了，客气客气。爷真帅，奶奶真漂亮，我也想着。哎呀，你们俩就得跟着凑热闹，嗯。怎么样，老罗？嗯，花点钱感觉到吃亏吗？值。这张照片是咱们俩永恒的纪念。对，你看得上写的，嗯，爱你一万年。千万叔，一定说我不在家，我不在家。老罗，那个罗兰呢？罗兰那个什么，那个没在家。他出去了。哎，你看你们宝贝女儿干的好事儿。什么好事儿？他答应我，说要跟美心 P 这张照片，然后来弥补我内心的创伤和空虚。结果他 P 的照片是这个样子的。一个姿势，这么脸坐着干啥的？
老费啊，老罗在你那儿不？哎，你在哪儿啊？海南？你上那儿干什么去？这么热天，长痱子去？那行行行，没事。哎呦，回来了！我的妈呀，你可回来了！你看咱们小院里，有一个女人一直这么一个姿势，快两个多钟头了，干啥的呀？吓死我了！你也不回来，别碰！我先去看看，哎，有没有？有一个，你没过去问问他？我一个女人，我吓，我都吓死了，我都。别怕，我去。行，这。那咱们一块儿去。别说这男的了，快一块儿去。睡着了，嗯，睡着了，闺女啊，醒醒，闺女，说，你妈呀，我可没整她啊，我可没有，别，我来，打他吧，来，好孩子，听大妈的话，喝点水，哎，好好，喝的多好，哎呀，那，哎呀，闺女啊，你从哪儿来呀？告诉大妈。嗯，你姓啥呀？嗯，好孩子，告诉大妈姓啥？包。啊，姓包。你看看，包公的包吧，是不是？叫啥？嗯，包呢？包娜。包娜，你看这名字真挺好听的，包娜。来，包娜，来，再喝口水，精神精神。啊，听到。包呢？啊，什么？包呢？包啊，包呢？啊，包呢？哦，他的包啊。嗯，这。啊，这。来，慢慢请，别着急，好孩子，别着急，啊。我是大妈，这大爷，咋的了，孩子？是不是有什么难言之隐呢？啊，告诉大妈，大妈给做主，说，嗯。饿，你看看，碰上恶人了吧？是不是？在哪儿碰见的？告诉大妈。我肚子饿。肚子啊，肚子饿了，肚子饿了，听清楚。那我去给你做吃的啊，你稍等等。啊，做点稀的啊，稀的溜的。来，再喝点水啊。我想吃苹果。这，来，那个老罗呀。先给孩子洗两个瓶，不用洗，那不行，孩子，呀，没洗呀，这哪行啊？啊，慢慢吃，闺女，慢慢吃，这都是你的啊，闺女。闺女啊，告诉大妈，你到底姓啥呀？啊，包，包，包不在你跟前儿吗？我姓包。你姓包？老头子咋样？你看没有？那你叫包啥呀？包娜。你看看，我说的多准呐！啊，包娜，让你蒙对了。慢点吃，姑娘。嗯，闺女啊，你还有啥难心事儿吗？嗯，跟大妈说说。嗯。哎呀，你让人家吃完再问，别急。来，这还有。结婚了吧？咋样？嗯，我一看那胳膊的伤啊，我就明白了，准是丈夫喝酒啊，家庭暴力。真的，这男人一喝完酒，没喝酒之前吧，还像个人似的，整一盘肉这样让过来让过去。你等喝的这碗酒闷下去之后，再看老婆，把那肉说，谁让你吃肉了？你他妈成天在家什么活都不干，你吃肉马上就变态。你丈夫一顿喝多少酒？不喝酒啊？他不喝酒啊？啊，那就是赌，真的，这赌博成性啊！哎呀，那可恨死人了，往出偷啥东西？往出偷啊，卖呀，嗯，房都卖了，都赌出去了。你说就这么个男人，你说啊，家里真是要吃没吃，要穿没穿，
啊，老婆领着个孩子，你说啊，人家别人家都热乎乎的，唯独你们家，我都能想到。你说看着这么个男人呢，真是吃不像吃，穿不像穿，能不够吗？啊！哎呀，我一看见你，孩子，我真可怜你。哎呀，老大伯，你慢点吃，我去给你倒杯水啊。哎呀，真的，谁摊着这事儿啊？大妈，嗯，大妈，我吃饱了，谢谢您。我先走了，你上哪儿去？我这黑灯瞎火，你上哪儿去？你告诉大妈，上火车站呢。那也行。不行，真的孩子，大妈不让你走。嗯，好容易我跟你说呀，孩子缓心过来了，就在大妈这住。不用了，大妈，我已经给你添很多麻烦了。不，你有啥难心事跟大妈说，大妈给你做主。实在不行，咱们明天我告诉你说，有个收礼地方，妇联，那个地方是好地方，专门给咱们妇女啊撑腰做主啊。老罗，嗯，今天那个你就在那个沙发上睡啊，我跟孩子在咱那屋睡。啊，我就跟姑娘好好唠上了。来，走，进屋喝去。走，跟大妈去吧。走，你们跟听大妈，没错啊。走，去吧，去吧，去吧。爸，哎，你这干嘛睡这儿啊？今天你妈呀，又被我妈撵出来了。你也真是，要我睡也不能您睡，这儿把我哥撵出来。罗景，别叫，罗景，你哥还没回来呢。都几点了，他还不回来，上哪去了？今天是这样的，有个姑娘饿晕在咱们花园里，你妈把她救了，现在正在卧房里跟她聊天呢。饿晕了？哎，怎么可能饿晕了呢？根据你妈的分析，可能是家庭暴力从家里逃出来的吧。家庭暴力？我回来了。哎呀，罗晶，你怎么才回来？哎，你当我跟你大小姐似的呢？出门就打的啊？我是坐公共汽车回来的。哎呀，我现在没空跟你扯这个。我跟你说，家庭暴力，家庭暴力，家庭暴力。嗯，妈又打您了。去，你枪火掉。罗晶，你能不能不打岔，让我把话说完啊？啊，行行，你说。爸，接着讲。不是，是你说还是爸说啊？你听不听？爸说吧。讨厌。事情是这样的啊。嗯。经过就是这样的。哦，这么回事儿啊。爸，我觉得您跟妈的社会经验太不足了。怎么说话的？我跟你妈吃过的盐比我吃过的饭都多，那我们走过的桥比我走过的路都多，我知道。可是我觉得吧，这个事情没那么简单。那你说个复杂的。还没想好呢。没想好，你凭什么说这事不简单呢？直觉呀，我跟你们说，有时候一个男人的直觉是很准的。对，凭我的直觉，我觉得这个姑娘是个好孩子。您知人知面不知心。他什么情况都不了解，就让他搁家里住啊，这太危险了吧！爸，我觉得哥现在越来越不宽容了。是啊，忒善良了。罗景，你现在是同情心越来越少了啊！不是，简直冷血，冷血动物。我这不是那，哎，我这不为咱们家着想吗？干嘛都针对我呀？我这是可是一片忠心照汗青啊！哎，小包，啊。怎么出来了，叔叔？嗯，我跟阿姨聊天，聊着聊着她就哭了，哭得特别伤心。我想帮她拿个毛巾。哦，好好。朋友，什么来路啊？我跟你说，在我们家混可不那么好混啊。给你毛巾。哎，我跟他聊会天吧。这姑娘，这是我儿子，这是我女儿。嗯，别在意啊，他电影看太多了，背台词呢。你进来。我看这女的不行，我看人家挺好的，不像是坏人啊。肯定不行，我看行。我说不行，我看行。不行，行，不行，行，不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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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行。有完没完？见面就吵，
罗景，不行是吧？哼，爸，今晚你睡他屋，让他睡这儿。走。不行。行。我回来了。啊？我能回来了。圆圆呢？圆圆在小卖铺吃冰淇淋呢。哦，你怎么没去吃啊？我回来拿钱呀。我可没钱啊。你有钱。你干嘛翻枕头啊？钱包在里面啊。哦，你把你的钱包藏在圆圆的枕头底下。嗯，嘿，可真够鬼的，跟你爷一样，真会藏。哎，我钱包怎么没了？啊？你好好找找。没了。找找，好好翻翻，看有没有。我钱包呢？有吗？没有。你确定放在里面吗？对，我明明放在里面的。你钱包是被人偷了呀？啊！我所有的钱都在里面呀。怎么了？我的钱包，我的钱包没了。钱包没了，你放哪儿了？明明放在这里面的呀。这里面，看看这里有没有。别着急，别着急啊。哎，是这个吗？啊，是是是，谢谢阿姨。你可真够粗心的，以后把东西放好了要记住。嗯，谢谢阿姨。去吃饭吧。吓死我了。哎，再见。哦，他怎么一下就找到钱包了？你说真咋的？小包真这样啊？千真万确，我是您儿子，您还不信我啊？不是，这能说明什么问题呀？我呢？这还不说明问题啊？团团自己藏的钱他都找不着，结果他一进来就找着了，这说明他对钱那是相当的敏感。哎呀，这也许跟你爸爸一样，都是搞会计的，是吧？他职业病呗。哎呀，你怎么就不见黄河心不死，不撞南墙不回头啊？我撞什么南墙？我撞南墙干嘛呀？我呀，不不，我这不是打个比方嘛，我是说防人之心不可无嘛。害人之心也不可有，不要把别人都想得那么坏。哎呀，我不是说把人想得那么坏，您说这……哎哎，你们都在啊，都在啊。干啥呀？神经兮兮的。什么什么什么情况？你们看，我发现了什么？钱。这多少钱啊？4000块钱。您藏那么多私房钱？是我的，我一下子怎么能藏这么多钱呢？就是，那你分散藏啊。哎呀，你看你说的，这不是我的钱。那可不是，哪回藏钱不都我的？哎呀，你这是哪儿跟哪儿啊？我说的这是人家小包的钱，是小包的包里边发现的钱。那罗呀，嗯，你这可不对呀。嗯。啊，你这是触犯法律呀。怎么了？你也是上人包里翻去呢？我翻人家包干什么？这是从他包里边掉出来的。掉上你再放里吗？我本来想放的，可是我一想，这里边有问题啊。啥问题啊？你想？哎呀，你想，你想啊？扒拉什么？你看，你说吧，你看。哎，我这不是激动？说说说。你想，她一小姑娘，她没钱，她都饿晕了，那这钱是哪来的？肯定是赃款。你先别想的那么坏啊，咱好好想想，得好好分析分析。哎呀，这还分析什么呀？这肯定就是赃款，这不就是那狮子头上秃子，不不，这秃子头。哎呀，哎，这不是被明摆着呢吗？哎呦，我急死了！我这妈，不好了！咋的了？我钱丢了。什么钱？有公司的钱，我本来是要给会计的，然后我给忙忘了，反正哎，反正我要是丢了，完了我就死定了。多少钱？4000呢。说什么来着？4000块钱。干嘛你？拿我钱干嘛呀？哎呀，这不是你的钱呢。啊，对，这是你的钱。这么说，他真的是小偷啊？嗯。行啊。哎呀，这你这。哎呀，同志们，同志们，同志们，不能再犹豫了，当断不断必有后患。我觉得这孩子不像，真的，是不是还有其他问题呀？哎呀，爸，您劝劝我妈，您看她死不悔改。
你说谁呀？死不悔改呀？我说执迷不悔啊。谁执迷不悔呀？啊，不是，我是说那个。行，就当我什么都没说吧。小孩子，你干嘛呢？你这怎么回事？什么事儿？你去看看去。啊，我去看看去。哎，怎么了？我看他从你房间出来了。敲我房间干嘛呀？我看看啊。抱着你的一堆衣服在翻兜呢！啊，那他不会真偷我东西吧？妈，这回他就卫生间了。那你回来干嘛？盯着去呀！哦哦哦！妈，我觉得这回我哥说的有道理，咱得想点办法吧，爸。哎呀，不好了，不好了，更不好了，不好了！这回他去你们房间了。今晚不会是想把咱家一锅端了吧？哎呀，不能再犹豫了，我跟你们说，要不然把咱们家东西都给顺走了。别乱，咱们这么着。悄悄地出去，不要惊动他，抓他个现行。你爸说对的，现行。行，好，拿出手了。那个，咱们是不是得准备点东西啊？万一他要来个鱼死网破，跟咱拼命怎么办？是是，对对对，一人拿个，拿个家伙事儿。别乱啊！请请请请。爸，怎么样？没问题。可千万别心软啊！走，真的，真的，真的，好了，好了，走。去哪儿？去哪儿？去！叔叔阿姨，哎，你们在干嘛呢？啊，锻炼身体。啊！行了，甭遮遮掩掩的，直说吧。你干嘛呢？我洗衣服呢。这么晚你洗什么衣服啊？我睡不着。我觉得你们都是好人，对我那么好，我也想为你们做点事儿。别听他花言巧语。哎，我问你，这怎么回事？钱。看我，看你没糊涂啊。这是我的钱啊！什么你的钱呀？你看看，是我的钱呀！怎么是你的钱了？你们怎么偷我钱呢？谁？嘿，一转眼就从被告变成原告了，是吧？我告诉你，这是我妹妹的钱，是你从她那儿偷的，放你包里的。这就是我的钱。那凭什么说这是你的钱呢？对呀，凭什么说啊？你们不信，你们看这钱上面每张上面都有名字。啊？给他妈看看，我看看。没错吧？来，坐下，来，说着坐，慢慢谈，啊，来，慢慢说吧。坐下，说吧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啊，我，阿姨，哎，这钱真是我的，这钱是我们全校师生凑的。干什么的钱呢？是他们让我来城里买教学器材的钱，结果我一下火车我就把路费全丢了。慢慢说，别哭别哭。我也不敢跟他们说，我几天都没吃饭，就在你家门口饿昏了。阿姨，我不骗你，你看看这钱上面。每张上面都有名字，这钱真的是我的，这是公家的钱，一分都不能少。阿姨，这钱我得拿回去，我得买东西用的。阿姨，哎呀，当初怎么不早一点告诉我们这情况呢？我来城里之前，他们就告诉我，说城里什么都贵。我在你们家吃了这么多东西，还在你们家住，我怕你们跟我要钱。哎呀，孩子，是城里头啊要钱，但是我们可不是这样人家啊。对，这你误会了，这孩子误会。明天你要去买仪器什么的，让罗景陪着他。好，好，编得太好了。什么意思呀，哥？你们太容易上当。怎么了？
他说那上面写名字，那钱就是他的了。他完全可以把钱先偷了，然后再写名字，对不对？你是不是这么做的？你什么你啊？你是不是无话可说了？我告诉你，你就是这么做的。要不然我妹妹钱在哪儿呢？啊？我忘了。听见没？他说他忘了。我忘了。怎么的？怎么回事？那天我着急出去办事儿，然后我就把那个钱给我同事，让他帮我交给会计。然后他刚才发信息跟我说，他今儿下午就已经把那钱给会计了。对不起，我来了。我来了。你办些什么事儿啊你呀？啊？你说这委屈了人家孩子，孩子啊？错了，我说错了啊！别哭了啊！哎呀。啥玩意儿啊！你们，你是好人啊，爸。哎，哎，孩子，你是好孩子啊。这，那个，对不起啊，我帮你洗衣服去。干什么呢？你干啥去了？啊，我到小区募捐去了。哎呀，老罗呀，往后你别去募捐，真的，你整些个破烂货，我跟你说，破破烂罐子，我都替你害臊。这次我捐的是好玩意儿，你那个大红袄我捐了。啊？你怎么把它捐了呢？你看20多年你都不穿了吗？还占地方。哎呀，老罗，人家明天我们秧歌舞比赛，咱们小区选我去。你看我正找他呢。哎呀，你说这怎么那么巧呢？你看你放那20多年不用，现在你我捐了，你要用了。我当然要用了，你太随便了吧，拿自己不当外人呢你。瞧你说的，两口子还拿什么当外人啊？连你都是我的，还外人什么？行了行了，就是你，你给我要回来。什么？我等穿，你给我要回来。捐了怎么能去要呢？你这要，你不要我告诉我，今天和你没完。再找别的穿吧，这找那是我的行头。我跟你，你去不去啊？我要。哎呀，这捐了，这还能要回来？不行，你去不去？我要回来。行，别急，真是，我告诉你，我真要回来，那我真的要丢大人了。哎，丢大人是你自己丢。怎么了？有耗子了？有什么耗子？你就是耗子！你给我起来！哎哎哎，干嘛？起来！哎呀，用得下你电脑那么小气呀、啊？谁让你随便进我房间了啊？你偷吃我东西，你用我的电脑你？我跟你说，我不偷吃，你这罐子都皮了，我得帮你打扫垃圾呢，你得感谢我呢。不行，我跟你说我多少次了，我的房间你不要随便进，人女孩的房间你一个外人怎么能随便进呢？我可不是外人，我是你哥。呀！哎，罗杰，你用我电脑干嘛了？我电脑中毒了。正好，我就上了一下我邮箱，我什么都没弄。哎呦，有没有天理了？妈！哎呦，多大的人了，还叫爸妈？哎呦，好好，妈，怎么了？你过来，你看呢？妈，没事，她更年期了。你才更年期呢！妈，啊？她随便就进我的房间，吃我的东西，还用我的电脑，把我电脑用中毒了。你呀、啊，罗景啊，你怎么这一点像你爸一样呢？乱动人家东西啊！你啊，妈，我没有。行了，把电脑给修理好，以后不准来啊！罗景，我再告诉你一次啊，别老拿自己不当外人，这不行。哎，这不都一家人吗？这么能烦人，回来。干嘛呀？把我电脑拿去修好。行，外人，我先玩几天啊。哎，你。讨厌！噗噗噗噗！这不是我的拖鞋吗？怎么？你给我脱下来！我不脱。嘿，这是我的拖鞋，你凭什么不脱啊？你上星期还把我的睡衣踹破了呢！你脱不脱？不脱。都动手了啊！动手就动手，谁怕谁啊？嘿，你还我睡衣，你还我鞋帽。
给我歇会儿，玉王，你玩我呀？哎，干嘛呢？干嘛呢？干嘛？大家哎，给我动手！别打！别打！别打！还有动圆圆，哎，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哎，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啊？老妈都不讲理，怎么的？奶奶在欺负人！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我哪想啊？八王奶奶，她穿我拖鞋，她把我睡衣穿破了。团团，怎么回事啊？啊！上一次我急着上厕所，我不小心跑到门口，被那个门把手给刮坏了。你怎么不说你穿的是我的睡衣啊？团团，这事头是你起的啊？你干嘛不打招呼就穿上睡衣啊？我们在一起吃，在一起喝，又不是外人，干嘛打招呼呀？团团，跟你学的吧，有其父必有其子。哼，还真不拿自己当外人啊？也不打招呼，说穿就穿。他没在吗？他不在，你不打招呼，穿上东西，那就是你的不对，这叫不讲礼貌，知道吗？嗯。圆圆，他穿你的睡衣是他的不对，但是你穿他拖鞋，那就是你的不对，这也是不讲礼貌，都懂了吗？懂了。大点声。知道了。哼，说别人你可明白了。一轮到自己，什么都不知道。我这教育孩子呢，你少啰嗦几句啊！你们两个一定要记住了啊，拿别人东西一定要打招呼。如果对方不在呢，用完了一定得还回去，用坏了一定得赔偿，这是最起码的规矩，知道吗？知道了。哎，虽然咱们是一家人，但是亲兄弟还得明算账。不但不能把自己当外人，还要积极的做一个外人，都懂了吗？懂了。哎，说的太好了。哎，记住你爸爸说的话啊。这两个孩子之所以有今天，都是你影响的。哎，你是你爸爸影响的。建议如此这般，今天晚饭之后全家开会。啊？又开会？开会了，哎，开会了啊！哎呀，今天主要是我的提议啊，咱们这个家里定一个新的这个家规，营造一个团结友爱、和谐相处的这么个家庭氛围。那个，听谁的呀？开会时间听不听见呢？玩什么游戏机呀？家有家规，国有国法，干什么呀？这是，啊，你看没有，咱家这么混乱，不信？咱们家蛮和谐的嘛。那是表面现象，实际上你看，非常混乱呐，无信。你看看，我就这么说，说开个会，开个会，大家这个样子，你们叫别人家来看一看。看看我家这个样子，烤耳朵的啊，这么这个时候磨脚趾头的，领着孩子在那地方干什么呀？这是啊，这是更清楚听你讲话嘛。我看你就差铺张凉席躺在那凉快了啊。来，听好，坐好，坐好，听奶奶讲话啊。哎呀，通过今天咱发生的这几件事，我反复的琢磨。咱们家为什么发生这样的事情，就是太近乎了，啊，就拿自己不当外人了，比方老罗呀，你要是来串门的啊，回着就是一个亲戚一个朋友，也不至于把我那大红袄就捐献给别人。你看我要是外人，我能捐献你那大红袄吗？再说我把大红袄也要过来了，是吧？我是打个比方，打个比方，就因为咱们太亲近，太不在乎了，啊，这互相之间应该是什么呢？应该是彬彬有礼，啊，所以说我拟定一个家规，咱们必须做到什么呢？从今天起，家庭中的每一个成员都必须做到讲文明，懂礼貌。啊，相敬如宾，彬彬有礼。如果动用别人的东西，必须事先请示，事后要报告人一声。啊，你看咱们家这混乱局面，你就说，
今天你定的家规是什么就行了。这不刚才我念了吗？没记住啊？啊，记住了。老罗，我要强调你，啊，你是带头人，还有小罗景，哎，你们二位不客气讲话，这个家规我就冲着你们二位定的，是不是？所以说，今后你们要是违反了家规，那可别当我不客气，对，我就要严惩。对，咱们说说，谁违反严惩谁。嗯，我们违反严惩我们。对，啊，我们也照样。对，你们也照样。好，咱们说定了。散会。散会。好，散会。哦，个老太婆，你就是忙活什么呢？这是贴上标签。贴它干嘛？这叫实名管理，懂吗？啊，哎，这样不会弄错，也不会忘。哎呀，这影响美观呐，多难看的。美观是次要的，主要得有秩序。哎，这擀面杖就甭贴了，除了我用，没人会用的。啊，可不见得。上次你那球拍啊，不有人给拿去干嘛去了？华山论剑去了吗？嗯，你就这个，就未必他就有人。我跟你说呀，给你笑江湖了。好，那就麻烦你贴吧。贴上你的啊，对对对，贴吧。哎，妈。哎。哦，对了，请问能否借用您的收音机一下？那当然是可以了。哎，但是用完了之后放回原处啊。哎，得嘞，谢谢您。请让一下。妈，哎，我那护手霜用没了，你得给我用一下呗。可以，使完之后放回原处，没问题。叮叮叮叮！哎呀，老大伯，你请问您的酸奶能不能换个地方啊？我刚买来的东西没地方放了。老罗呀，鉴于你请示了，可以的。耶，我贴完了。哎，完了，都贴完了。嗯，这下子好了，把我们的名字全都贴在上面，谁要想吃得管我要，得管我要。好，你们两个是活学活用了啊。坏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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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，什么坏了？妈，这收音机我不知道从哪儿拿的了，你们帮我想想。我从哪儿帮你想去？对，你不是还拿了那护手霜了吗？你就没看见这收音机搁哪儿啊？对呀，我用完了，我知道搁回哪儿。你为什么不知道呢？我这不是忘了吗？罗景，看来你对咱们家的新家规是相当的不正式啊！你这不简直就是左耳朵进右耳朵出吗？爸，你可惨了，奶奶现在正在抓反面典型呢。对，大伯，这回你一定要倒霉。你们就看我笑话是不是？一点都不可怜我是吧？哎呀，爸在厨房呢，他会不会知道呢？哎呦，谢谢妹妹。爸爸爸爸爸爸爸，干嘛干嘛干嘛？打机关枪呢？不是，妈，这收音机我不知道从哪儿拿的，因为我现在要放回去，我不知道放哪儿。哦，他有时候放在床头柜上。谢谢爸。可是有时候也放在书桌上的。啊？罗景，罗景啊，来来来来来，怎么了？问谁呢？你怎么搞的？我搞得挺好的。收音机。之前用的时候我跟您说过，现在向您汇报用完了，我就把它放。啊啊啊啊啊啊！没底气了吧？啊，放错地方了吧？对不住，我真忘了。这就证明你对这个新家规根本不重视，也不支持。我挺重视的嘛。行了，你要挺重视，你不会放的事儿。我，我说对不对？嗯，您说的是。但我跟您说啊，我放在这儿，那可就不是一个随随便便的决定。是经过深思熟虑的、广泛研究的、集体表决，最后才形成这么一个决定。真的，我跟你说，放在这儿，这是一个庄严的行为。
这还差不多。那这事儿就算完事儿了呗？没完。那您还要怎么样啊？我要你啊！晚饭之前，咱们家人都回来的时候，你让家人，每个人都知道，对他们进行一个教育。行，知道了。还有，晚饭你不许吃肉。啊！这罚的也太重了吧，妈！您不能，要不然你没记性。哼。爸爸，大伯，晚上好。乖，孩子们晚上好。上去，赶紧坐吧，快快快。我跟你们说，今儿这菜特别好，有红烧排骨，还有红烧肉，快点吃。爸，您先别吃，等爷爷奶奶、姑姑来了一起吃。对。嗨，都是一家人，客气什么呀？赶紧吧。爸，不准吃肉。为什么呀？亲爱的爸爸，奶奶说了，您不准吃肉。大伯，请您接受处罚。我就是看看，哼，你们的监督力度强不强？确实挺强的。哼，好儿子，好侄子。谢谢，谢谢。爸爸妈妈，爷爷奶奶，晚上好。晚上好。我们在等你们吃饭呢。好，坐。哎，兰兰呢？兰兰说不回来吃了，让我们别等她啊。那赶紧开吃，快快快。您先吃。爸，您也吃肉。圆圆弟弟，我可以借一下你这本书看看吗？当然可以，给你。好的，谢谢。不用客气。团团哥哥，我可不可以借下你这本书看看？好的，给你。谢谢。不用客气。唉。宝兰，那个电脑我给你修好了，你看。给我干嘛呀？给我放回去啊。我现在给你电脑装的是最新的版本啊，你要是这态度呢，我就给你装回原来的版本。哎，别你哥正想更新呢。我看看啊。你看看，我跟你说，这是最新版本，比你原来版本好多了。哎呀哎呀，这个真好用。哎呀哥，你太好了。是吧？说吧，怎么谢我呀？那我，谢谢你，罗先生。我现在回去用新系统了啊。晚安。货子加粮撇，念玉，文采的意思。哎呀，太好了。干嘛去啊？看完了放哪儿？你放心，绝对放在你原来的地方。你看看，你不放心是吧？在这儿，你看这是什么？哎，我花了2天的时间画的叶美心同志物品摆放图。你看，这还不好。吃饭去，啊。亲爱的罗爸爸，我觉得今天的早餐特别的好吃。那是因为你每天都睡过了头，赶不上趟，所以今天你觉得特别好吃。哦，是这样的。小罗哥哥，麻烦你能帮我加根咸菜吗？行啊，给你。谢谢。不客气。小罗哥哥，我能再麻烦你一下吗？行啊。能帮我再加几根吗？
好的，罗小姐，都给您。谢谢。不客气。亲爱的小罗哥哥，哎，我想再麻烦你一下。说，吃完饭以后，麻烦你把碗洗了。你，谢谢。不客气。好了，罗爸爸、罗妈妈、团团、圆圆，哦，还有小罗哥哥，我吃完了，要回房间上网了，你们慢用。再见。爷爷奶奶、爸爸、大伯，我们吃饱了，我们要回屋写作业了，再见。再见。爸爸妈妈，我先去刷个牙，一会儿回来就洗碗，再见。怎么没刷牙就吃早点？这孩子。大伯，你看这群孩子，我们这样教育他们是不是有点问题啊？有什么问题呀？多好啊，表现得多有爱呀！没有规矩怎么能成方圆呢？哎呀，那也用不着跟机器人似的。你看看一个个，一板一眼，死洋怪气的，听着看着都别扭。长了就好了，习惯成自然嘛。哎呀，我不敢烫了。秧歌舞比赛，我得马上走了。请等一下啊！拿个鸡蛋。哎呀，谢谢老公，老罗，拜拜。拜拜。你们谁见我的照相机了？爷爷。啊。爷爷，不好了，我的钢笔没了。钢笔没了。爷爷。记事本不见了。嗯嗯，不好了吧？我那提包不见了。提包没了。爸，我的墨镜找不着了。哟，怎么都丢东西了？哎呦，爸，你得把咱们家这罪魁祸首给我们找出来。就给我们找出来。好好好，别吵别吵，别吵，咱们一定把这个罪魁祸首给抓出来，好吧？我会来了。大大大，猜猜猜猜猜。哎，怎么没有人问我得冠军的事儿啊？啊，太不像话了！你拿我们东西没有？拿了。哎呀，老伴儿，我拿着你的是最贵重的东西。嗯，喏，相机，来，谢谢你。哎，女儿，您的墨镜，谢谢。还有我孙子的钢笔、笔记本。我儿子的皮包，谢谢谢谢大家，谢谢。你拿我们东西？问过我们吗？我忘了，我忘了。你就是罪魁祸首啊！